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！现在我们来读500字说华语第24课。我家有六口人，你和你的家人在住在一起吗？是的，我和爸爸妈妈、哥哥、姐姐住在一起。你呢？我家很远，所以我一个人在这里租房子住。房租很贵吧？房租不贵，不过房间很小。你家里还有些什么人？我家里还有父母亲、一个弟弟、2个妹妹。你家的人不少。是的，我家有6口人。你想念他们吗？我很想念他们。